一条10斤的大草鱼，咱们先把这大草鱼改条刀。咱们起锅烧油，下入葱姜八角干辣椒，下入牛油混合底料炒香，炒出香味，加入忘情水，加入盐味鸡精十三香，加入料酒去腥生抽提鲜，加入白醋和蚝油，摊开，咱们把草鱼放里，咱们大火烧开，小火炖1个小时。哥哥姐姐们，如果说您手机还有电，请往屏幕点2下，给我一个免费的爱心，就差您1个小爱心，我就能热门了。一会儿鱼炖好了，我去给您送家去，感谢。哥哥姐姐们炖好了啊，尝一下。关注我，明天继续做大锅菜。猪蹄儿。比脸还大的大鸡排，在上面撒的烧烤料。炸鸡。牛蹄筋儿。